我确实喜欢上了一个女孩，爱情这个东西来了，逃不掉，也赶不走。我就是要嫁给杨浩明，我连做梦都想嫁给他，我要嫁给他。<笑>要是没有阮经田，会长得肯定会喜欢我的。我不可能对你有任何感觉。你勾男人勾到老娘头上，我也没打算娶我爹的女儿。你是说我和宋城，我根本就不喜欢他。你在法国找到真爱了吗？ 你是不是真的喜欢我？有我就没有他，有他就没有我，你自己选。选我还是选那个小妖精？对于女人来说，也许婚姻才是最大的安全感。甜甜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有了这张证啊，咱俩就算结婚了。我们是不是应该考虑一下我们的婚事啊？你口口声声说爱我，到底哪句话是真，哪句话是假？我一直想牵着你的手。 走进婚姻殿堂，你一定不可以嫁给林峰，你到底是有多见不得我幸福啊？你真的确定林峰能给你幸福吗？跪下！我发誓，我宋城这辈子只爱楚安一个人。我就是宋城的夫人，休了我吧！我是真的爱你的啊！你的爱太重，你让三个人都苦不堪言。林峰，我告诉你。 我可以跟你结婚，别忘了婚礼的日子。难道你真的想逃婚？开枪吧！你一定要找一个更好的女孩。你想解脱，没有那么容易。我就要把你一辈子留在我身边，做谁的女人都行，就是不做你任浩明的女人。 40多岁的男人，竟敢打我妹妹的主意！我送给你的钢笔，为什么会在会长妹妹身上啊？我告诉你，你爹就是杀害任小小的真凶。任小小是不是你杀的？你真的要把爹送过来？你是不是本来就知道你爹和小小的关系？我真的没有杀人，那是意外。你爹真的是无辜的，杨浩明，新仇旧恨。 我等着跟你一起算。就在上款的账本丢了，阮斌先生拿走了我们银行的账本。如果你不交出账本的话，爷我先剁了你的手。这是用来联络各地生意的代码本，南洋黄金的代码是玫瑰，你今晚就给那边发报，告诉他我需要黄金周转，必须3日之内到户。他们要对会长的黄金下手？你是在找我吗？ 电台丢了，毁坏了我的大事。黄金有线索。上，快！只要你放了他，他一定不会让大帅失望的。爸，现在情况非常紧急，我听楚小姐说。 大帅要秘密杀了会长，行，以后你不要再找任浩明的麻烦。为什么你处心积虑要对付我？我现在满脑子里都是复仇，谁要敢挡我的路，我见神杀神，见佛杀佛，一定要把凶手给我找出来。任浩明查到什么了？一个车胎印和一个空弹壳，让胡彪去顶罪，让去死！标书的内容要保密。 现在任浩明的镖书在我手里，要怪，只能怪你和任浩明做生意。干嘛？你真的是青帮的人？不是，好戏就要开演了。我这条命是九爷给他，可是你却对九爷，你干的事已经违背了青帮的大义。你别忘了阮青田还在我手里，一切都是任浩明逼我的。你活着的目的就是。 把我父母逼入绝境的人，就是你任浩明的爹。正所谓父债子来还，看来你还真是嫌命长。